我的底妆是直接涂防晒，我平常不会用太多的妆前保养，超级水润的，很好推开，肤色变得很均匀也很自然。看两边是不是有擦？这一瓶是我目前擦过最好用，也是擦完最美的防晒哎。你看我在外一整天，完全不怕晒黑、晒老、晒出斑。今天太阳很大，我的底妆就直接涂防晒。我平常不会用太多的妆前保养，超级水润的，很好推开，肤色变得很均匀也很自然。看两边是不是有擦？今天的皮肤很有光泽，很有气色。这一边就比较没精神又暗沉，这边看得到毛孔，但这边的毛孔都消失哎，所以我就不用另外再上底妆喽。不到一分钟，我的底妆就完成喽。接下来我会上个简单的眼影跟口红，现在整个妆就很自然。而且我刚不是说这支防晒可以抗老吗？主要是因为它里面有加五谷之分，这是专柜乳霜里面一定会添加的抗老成分。没想到 TRUU 竟然连防晒也加进去嘞，等于你可以一边防晒一边抗老，还可以保养肌肤，是不是超棒的？而且擦完皮肤还能这么漂亮哎，保养润色防晒一瓶搞定，能美美一整天喽。